在未来的22世纪，随着人类科技日益发达，地球上的资源也变得十分有限，于是各个国家之间开始发起战争。然而，常年的征战导致地球加速衰败，逐渐恶劣的环境不再适合人类生存。为了生命能够得到延续，科学家开启了星际移民计划，在银河系中发现适合人类居住的阿尔法星，但由于距离过于遥远，普通的飞行器难以满足需求。好在约翰博士发明了时空引擎，只需很短的时间便能完成数十光年的飞行。可眼前跳跃技术不算成熟，需要在地球与阿尔法星之间分别建造时空之门进行传输，以此来避免跳跃时迷失在银河系中。作为宜居计划的负责人，博士将会前往阿尔法星监督星门的建造。很快来到了发射当天，由于这次飞行需要10年时间，博士决定带着家人一同前去。然而他们不知道的是，此时船上已经混入了不速之客。反对殖民计划的哈德正偷偷的篡改系统，让机器人在飞船离开后杀掉博士家人。然而当他完成任务准备逃离时，